日系车、欧系车的车主看过来，车子有异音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们来访问这里的老板。为什么要选所有机啊？因为我们有车的问题是异音比较大声，比如说你们的机油可以解决，所以想要试试看。上次那台 Porsche 插引擎的那一台，我们刚发动完，其实声音很大声，后来倒了一瓶那个 S1，声音很明显变小。刚开始加的时候连声音都没有。那个 Porsche 那一台，它要用到几罐机油8罐，我们的这一罐正常是1对4罐，建议是加到2罐，加到2罐，补足它的气密性就会更好，引擎就会更安静。上次才加1罐了，交车到现在2个月了，没有回来。我们所有的是针对引擎，尤其是有异音、抖动、敲缸，司机有车子有这样子的状况，可以使用所有的产品。会有车子的问题，来我们的纵横车业排解你们的车子问题。